河是要生他的锤子啊。我也是吃黄河水长大的。你说为啥把黄河叫母亲啊？为啥黄河叫母亲？这样子咱们也分不清楚。从历史上这一点接班的，当时我接班，我唱歌去学很溜的。一次他问我说：“说哥，你知道为什么唱歌的时候不接班，说话的时候接班吗？”为什么？他说：“因为你太喜欢唱歌了。”鼓对鼓呀，锣对锣，牛郎织女下银河，万物生长靠太阳，阿妹靠阿哥呀，阿妹像有红毛衣。阿哥头重机，阿哥手脚不灵敏，抓到红安局。那魏老师在家吗？为了做重点，我学会了很多我们家乡的绝活。六十多年了。那你到外面的城市做过吗？这老了。哥哥山上是清泉，流来流去几千年，人人都吃泉中水，自地自来咸的咸。我一定要走出这个贫穷的地方，但是我不能忘记那个贫穷的地方。张哥松，你会火的。我要让我们家的人过上好日子，让我们家乡人有感觉到久违。我不往南走，我向北上。在不同的城市唱歌，在不同的舞台唱歌。一直不行的话，都会有人帮你安排好。各种路人都有，干什么路人都有。好了，别那么摔了，傻逼。啊，我塞在你三轮上，你听，妈，你听这个，听上这个大海的声音，你听啊。你听着了吗？每天那是不同的心情，不停地反复地穿这首歌。那越唱感觉家乡越来越远了。我就是下水道，我就是垃圾。我感觉我要工作是在这个城市里面，未来是咋去个样？我现在不要下去。我来之后，我现在不喜欢我自己没心情了。妈，每天上午都问问他，信号不好，我说往后等会儿回来呢。王红等会儿回来呢。喂。